我们新加坡民主党敢登出来，把这些资料都传给你们人民看，所以很重要，好不好？来，拿一份民主党报来支持，直接下子，好不好？大选快要到了，拿一份民主党报，谢谢大家。我在这个电话里面哈，有一首诗打油诗哈，白衣白裤。贪心顽固，霸权滔天，钱袋满裤，白衣白裤，每天退步，国家输光，百姓跑路，白衣白裤毫无帮助，百姓死光，官员大富，白衣白裤。是非道物，迫害忠良，官罪不入。白衣白裤，国家钱财浪费无度，实在恐怖。白衣白裤，欺人可恶，肾脏基金，此罪难恕。白衣白裤。坐牢罚款，鞭尸刑库，破产无数，白衣白裤，司法不公，小民冤哭，权贵免赋。好，这个传递给大家去分享一下，新加坡的白衣白裤。世界最高的薪水，现在他不敢穿白衣白裤了，因为他知道人家一看到白衣白裤就反感，他们的候选人出来走动，很多时候现在不敢穿白衣白裤了，他们的薪水吸老百姓的血。看看我们的民主报里面的介绍啊，来买一份啊，不是看完了把它放在一边，我希望你们把这个看完了传给亲友看啊，让更多人了解新加坡的现实跟政治丑闻，行政党千方百计要掩盖了政治丑闻。